在我们的印象中，坦克车是军事上攻击和防御的武器。但是如果告诉你，未来操作坦克车时，就好像在打电动，你相信吗？以色列一家公司就提出了一个所谓未来坦克的构想，座舱内全都配备了触碰荧幕和手动控制器，军人只需要拿着类似电玩游戏的控制器就能够操控坦克车。此外，这种未来坦克和搭载人工智能系统，大大的提升了军人的作战效力。又是触碰荧幕，又是手动控制器，这可不是什么先进的电玩，而是真实的坦克座舱，而里头穿着军服的全都是职业军人。以色列一家房屋公司最近在2019伦敦国际装甲车辆论坛推出一个名叫卡梅尔的未来装甲车构想，彻底改变坦克车的操作模式。卡梅尔采用无人炮塔的配置，车体还有光电和红外传感器，搭载人工智能辅助作战的 AI 系统。这款坦克不仅可以探测来袭的导弹，更能启动自主防御系统，大幅减少操作坦克车所需要的人力。And we succeed to show that it's doable. We can operate the armored vehicle with only two soldiers in the closed cockpit.And conduct the full mission of this vehicle. 此外 ，AI 系统还能依据不同的战场情况和两名军人相互配合，同时迎击来自三个不同方位的敌军目标等操作，突破了目前坦克车所面对的一大限制。This is a revolutionary concept based on cutting-edge technology that give us the capability and the opportunity.To do a big change in the maneuvering of the ground force. 房屋公司指出，未来装甲车套件采用模块化设计，因此可以安装到多个现役的坦克车上，提升坦克车的作战效能。NTV7 综合报道。